艾灸疗法可以很好的缓解咳嗽。准备用具：艾条、打火机、艾灸盒。操作方法：医者取一段艾条，约5厘米，固定于艾灸盒顶盖上，点燃艾条一端，放于艾灸盒内。患者取于俯卧位，医者找到双侧肺腧穴，肺腧穴位于第3胸椎棘突下，旁开1.5寸。将燃着的艾灸盒放于此穴上9至10至15分钟，至局部皮肤潮红为止。2. 用打火机将艾条点燃。患者换成仰卧位，医者找到天突穴，天突穴位于颈部当前正中线上2锁骨中间，胸骨上窝中央。用艾条温和灸法9至10至15分钟。3. 取一侧神门穴，神门穴位于腕部腕掌侧横纹尺侧端，尺侧腕屈肌腱的桡侧凹陷处。用艾条温和灸法9至10至15分钟，对侧以同样的方法操作。4. 取一侧列缺穴，列缺穴位于前臂部桡骨茎突上方，腕横纹上1.5寸。用艾条温和灸法9至10至15分钟，对侧以同样的方法操作。5. 取一侧丰隆穴，丰隆穴位于小腿前外侧，当外踝尖上8寸。用艾条温和灸法9至10至15分钟，以穴位上皮肤潮红为度，对侧以同样的方法操作。操作完毕。